在海上还能被撞，我这运气也是摔到极点了。喂，臭小子，你碰瓷儿碰到老子头上来，是不是活腻了？你丫的才碰瓷啊！你全家都碰瓷！老子只是在小船上睡了一觉，船都被你们撞烂了，现在还要我赔钱？船长，这小子肯定是故意的，就是想要骗钱。他真是碰瓷界的极品，这是用生命在碰瓷啊！把这小子给我捞上来，非得让他赔偿我们的损失。臭小子，不管你是什么人，今天你不赔偿我们的损失，这事儿绝对不会就这样算了。啊？你们撞了我，还要我赔钱？你以为呢？时间就是金钱，这么大一船的人，因为你浪费了多少时间，你知道吗？刚刚出岛就被勒索，我还真够背的。小子，你要是不给钱，老子就把你扔回海里喂鲨鱼。好，我倒要看看你们怎么把我扔下去。哟呵，还真有不怕死的，小子小伙子，我上了。小伙呀，太夸张了，我们这是被坑的，没准是人吗？该死，这小子怎么这么重？哼，就这。你做了什么？天哪！继续啊，不是要把我扔下海喂鲨鱼吗？可恶啊！全部都上，把这小子扔下去！住手！我说汤宝森，你这做法是不是有点太过了？这样欺负一个小孩子，合适吗？刘总，你怎么出来了？我这不是在跟小兄弟开开玩笑吗？哪能真让他赔钱啊？小伙子，赶紧去换身衣服，别感冒了。船没了，就跟着我们一起。谢了。大家都散了吧，该干啥干啥去。怎么此人身上有妖气？小子，叫什么名字？林修。林修是吧？虽说刘总帮你说话，不用你赔偿了，但是我们船上不养闲人，你得帮我干活才行。小四，带他去厨房。跟我来吧。哎，那个啥，小四对吧？之前帮我说话的那个人是什么人啊？你说刘总啊？那可是我们滨海市刘氏集团的 CEO。身价不菲，全是地位、美女、金钱，对他来说……哎，停停停！我就是想问问，我们刘总身边有什么奇怪的事情发生吗？怪事？我看你就是得了红眼病，见不得人家好。哎，算了，待会儿再去看看吧。爸爸，我痛，救救我！爸爸，小聪，你感觉怎么样？爸，爸，我好疼。陈医生，你快想想办法。哎，刘总，不是我不想办法，实在是贵公子的病太诡异了，化疗、中医各种手段都尝试了，根本一点办法也没有。一定有办法的，小童别怕，爸爸一定想办法治好你。陈医生，麻烦你照看一下小童，我去食堂打点稀饭来，看看他能不能吃。可怜的刘总啊，风光无限，儿子却得了这种怪病，治不好喽。今天怎么了？麻烦让下。跟老娘砸的！但你们几个未免也太小气了吧？不就是吃了你们几馒头吗？这至于发疯了一样追我吗？我们今天吃了三斤老娘了，那是几个馒头吗？那是一样的肉啊！三个四个皮儿，不就是两个馒头？不吃毛，哪来的力气跟你们干活？还敢顶嘴？打死你个龟儿！行了，别闹了。
不就是两笼馒头吗？多少钱我替他给了。行，够了吗？够了够了，算你个人走运，做完了够快的做活路。没事了，大家都吃饭吧。给我来三碗粥，两笼包子打包。刘总是吧？真是谢谢你了，算上这次帮了我两次。不用谢，也不是什么大事。等一下，还有什么事？看在你帮了我两次的份上，我也帮你一次好了。你有什么能帮我的？虽然具体是什么事情我不清楚，但是我能肯定你身边肯定有什么不能解决的怪事发生吧。小兄弟贵姓？啊，叫我林修就好了。不知道林兄弟是怎么看出我身边有怪事发生的？这个说了你也不懂，你要是相信我呢，我就出手帮你一把，如果不信我呢，就算了。这小子有些奇怪，但与其让小聪等死，还不如让他试试。你跟我来吧。嘿嘿，喂，小爷不伺候你们了，噜噜，盘子你们留着自己刷吧。他真的会治病吗？刘总，您回来了。这位是这位小兄弟叫林修，是来给小聪看病的。这小子才跟我孙子年纪差不多大，会治病？开什么玩笑。居然是诅咒，有点意思啊。刘总，你可不能病急乱投医啊，现在小宗好歹还能吊着一条命，要是骗子来捣鼓两下，后果可就不好说了。喂，大爷，你怎么就看出来我是个骗子了啊？你知道小宗患的是什么病吗？多少专家都无可奈何，一个十八九岁的毛头小鬼却说能治好他，不是骗子是什么？还有，我不是你大爷，我是滨海市有名的内科专家，我都看不出来是什么病，你能？喂，大爷，你治不好可不代表我治不好，让一让吧。你，陈医生，就让这小子试试吧，现在也没有别的办法了。你荒唐啊，真出了什么事儿可别找我，我管不了。小子，算你运气好喽。你个疯子，快住手！小聪，有话好好说，别激动。说你大爷，叫报警把你这个疯子抓起来。我就说嘛，这小子肯定是骗子，还好小聪没。刘总，怎么了？小聪他。看到没？现在相信我了吗？不好意思啊，小兄弟，刚才我一时激动误会你了。没事儿，护子心切嘛，理解。喂，怎么样，大爷？还说我是骗子吧？是我误会了，小兄弟别见怪。为什么这么多专家都治不好的病，你几巴掌就能治好啊？哼，这个是我祖传的救死扶伤掌，几巴掌下去，什么疑难杂症都好了。救死扶伤掌，小兄弟啊，小聪这病算治好了吗？我这几下不过是治标罢了，还需要治本。怎么样才能治本？需要多少钱你尽管说。在这船上也没办法治，等到了滨海市再说吧。好好好，林兄弟，我们去外面坐。哇，有钱可真好。林兄弟是滨海市人？听说过幼苗孤儿院吗？我就是在那里长大的。啊，知道是知道，但那孤儿院不是几年前就没了吗？孤儿院没了？是啊，那儿的院长出车祸死了后，孤儿们就被各地的好心人领走了。孤儿院散伙也是意料之中的事吧，毕竟除了妈妈外，也没人会这么好心去照顾一群孤儿。林兄弟，你怎么了？我累了，想去休息一下。哦，那正好，我这里还有空房，不嫌弃的话，就在我这儿休息吧。
那林兄弟，你就在这好好休息吧，我不打扰你了。妈，我活下来了，五年了，我没有死，所有的病已经治好了。啊，林兄弟休息的还好吗？马上就到滨海市了，要不直接……白天不合适，况且我还有点事儿，晚上再说吧。啊，没问题，那留个联系方式给我吧。那个啥，我没有手机。没事儿，我送你一个。这手机和电话卡都是新的，这一万块钱你先拿着用，不够随时给我打电话。谢了，滨海，我回来。老妈，我回来了，我的运气很好，找到了你说的那个绝世堂，我的病根也被师父治好了，您可以安心了。小桃啊，都好几年了，我对你的心意可是日月可见的，你就和我交往试试嘛。陈正飞，我告诉你，我有喜欢的人了，你不要再纠缠我了，我们真的不合适。小桃，你都说了五年了，你那个白马王子我怎么就从来没见过？别骗我了。林秀哥哥，林秀哥哥，真的是你吗？我是小童啊。你是小童？你都长这么高了。是啊，你都消失五年了，我也会长大的好不？喂，我说你小童，你找挡箭牌至少也找一个像样一点的吧，随便找个土包子一抱，难道就是你男朋友了？本来还以为你挺纯洁，没想到居然是这种人。小童，你从哪牵来的狗啊，见人就乱叫。一个讨厌的家伙整天缠住我，非要让我做他女朋友。哼，土包子，你说谁呢？你知道我爹是谁吗？敢这样跟我说话，信不信我找人弄死你。李修哥哥，这个陈正飞不是一般人，不好惹，算了吧。放心吧，没事。哟，还想动手？老子让你一只手都打死你，信不信？我要死了，要死了。以后离小童远一点，要不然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，懂吗？懂，懂，我错了，放我一马吧。滚吧。你给我等着。惹麻烦了，这个陈正飞家里很有钱，在滨海黑白两道都吃得很开，他要是铁了心报复，这滨海就没办法待下去了。别操心那么多了，在滨海能不能待下去他们说了不算。李修哥哥，这些年你去了哪里呀？我担心死你了。你还记得小时候妈妈经常跟我们讲故事的时候说的那个仙岛吗？仙岛？你是说那个有神仙爷爷住的绝世岛吗？就是绝世岛，我在绝世岛修炼了五年，治好了身上的病根就回来了。林修哥哥，我又不是五年前那个黄毛丫头了，这种谎话也想骗我，还不从实招来。当初有一个好心的神医见我可怜，就带我去帮我治病，这样你信了吗？那个神医真是个好人呢，他在哪里？我可得好好的感谢一下他。死了。哦，看来真是好人不长命，怎么就死了呢？我自己编出来的人，怎么跟你吵？院长妈妈，林秀哥哥回来了哟，他现在不像小时候那样病恹恹的了，身体倍儿棒，连陈正飞那个坏蛋都不是他的对手，你可以安心了。对了，小童，孤儿院关门之后你去哪儿了？那时候大家都被好心人领养了，我是被一对好心的老爷爷老奶奶带走了，我现在也住在他们家。那就好。我带你去看看孙爷爷和孙奶奶吧，他们人可好了，我跟他们提过你，
要是他们知道你来了，肯定会开心的。嗯，听你的。小童，你平时就住在这儿啊？嗯，你跟我来吧。倪小童那个死丫头的，陈少追求她不接受也就算了，还找个混混揍了陈少一顿。刚才陈副总就打电话给我了，让我给个解释。你说我以后还怎么在公司混？行了，少说两句吧。人家小童愿意和谁谈恋爱，咱们也管不着。你跟我嚷嚷个什么劲儿？是孙爷爷的儿子孙斌，这个家伙在陈正飞老爸的手下工作，一直想让我和陈正飞谈恋爱。要不然就算了吧，改天再带你来看孙爷爷吧。你们两个老不死的，非要捡个扫把揪回来。我告诉你，这个家有我没他，有他没我。没事，进去看看，别发生什么意外了。哦，倪小童，你个贱丫头还敢回来，还把打人的小混混给带回来了，真有脸呐。哦，看什么看，找死啊。够了，还要闹腾多久啊，平白让人笑话。黑死老头，你是不是逼得我被人家开除才开心呢？哼，要想往上爬就得靠自己的本事。你这脑子一天竟想些歪门邪道，有那时间还不如踏踏实实做事。嘿，好好好，你们正直，要是我被开除了，可谁给你们养老？我呸！消消气，消消气。爷爷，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这个逆子每一次回来都没有好事儿。啊，小童，他就是你的男朋友吗？别听别说瞎说，这是我孤儿院一起长大的哥哥。啊，原来是青梅竹马呀，一看就是个好孩子，不错不错。孙膑这样闹腾还一点都不生气，真是位和蔼的老人啊。爷爷奶奶好，我叫林修。你好你好，小林呐，你还没吃饭吧？我给你弄点好吃的。哎，那就多谢孙奶奶了。陈总，陈少的事情真的不关我的事儿啊。不过那小子现在正在我爸妈家里，哼，要不然您找点兄弟来收拾他一下。嗯，不过我暂时没精力对付那小子，今晚大老板要请客吃饭，庆祝他的宝贝儿子康复过来，还说要给我们集团高层引荐一位神医。神医？比陈志宇还厉害？他废话，他儿子的病陈志宇看了那么久都没用，那神医花了几分钟就治好了。这么厉害？哎，陈总，我也能去见识一下吗？想来就来吧。对了，打我儿子的那个人给我盯紧了，等有时间了慢慢收拾的。明白，包在我身上。老爹，怎么不先收拾那个土包子给我出气呀？去巴结一个医生干嘛？你懂什么，认识这样一个神医关键时候等于多一条命，你那点破事儿有什么好着急的？李秀哥哥，我奶奶做的可乐鸡翅可好吃了，来。喜欢就多吃点儿。我接个电话。喂，林兄弟，在忙什么呢？没什么，在一个长辈家里吃饭，是治疗小松的事情吗？刘总，这份文件请签字确认。没错，又得麻烦你了。而且我们集团的一些高层也想和你结识一下，还特地组织了一场晚宴。你看，晚宴，行吧，只不过我还得带一个人一起。啊，没问题。你现在在哪里？我马上派人过去接你。行，我这就把定位发给你。孙爷爷、孙奶奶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还有点事，要带小童出去一下。
去吧去吧，你们年轻人都有自己的事情要忙。爷爷奶奶，这些钱你们拿着。小伙子，你这是干嘛？赶紧收回去。您收下吧，真的很感谢这些年来你们对小童的照顾。哎呀，真是个好孩子呀。林修哥哥，你哪来那么多钱呀？小丫头片子，哪来这么多问题啊？我都已经十八岁了，一点都不小了好不好？林修哥哥，这是……走了走了，晚上带你去吃好吃的。您好，请问您就是林修先生吗？是的，您是刘总那边派来的人吧？对，我是刘总的司机，您叫我老李就行了。我是专程过来接你们两位去会场的，请快上车吧。哇，林修哥哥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好的车来接你啊？我们这是要去哪儿？待会儿你就知道了。海天阁楼，我们今晚就是要在这里吃饭吗？是的，晚宴就在这儿举行，刘总已经把海天阁楼全包了。天哪，据说这里的价格贵得吓死人，一般人根本就吃不起，全包下来得多少钱啊？今天是有个大老板请客，咱们才有机会来滨海最好的饭店长长见识。真看不出来，林修哥哥，你朋友还挺多的嘛。那是，你哥我神通广大，自然结识了不少各路好汉。走吧，我们先进去再说。你也来了。孙斌，那个土包子的行踪你可得给我看紧了，要是人不见了，后果不用我多说了吧。是是，陈少您交代的事情我当然不敢怠慢，等教训完那小子后，还请多在陈总面前帮我美言两句。那就得看你的表现了。那是自然，那是自然。陈少，话说那位神医的情况你了解多少啊？怎么，你也有病想找他治？那方面不行的事儿，我总不能跟你说吧。其实也没什么，之前听陈总说此人医术极其高超，所以我也想顺便结交一下。我爸说了，等会儿宴会的时候会亲自带我去和神医聊聊，谈谈交情，到时候就带上你吧。谢谢陈少，谢谢陈少。他们怎么也来了？哇，这里好大，装修的好漂亮啊。嗯，的确还不错。林修哥哥，你那朋友在哪里呀？不知道，可能还有事情要忙吧。这土包子怎么会带着小童来这里？哼，竟然敢出现在这儿，就等着在大庭广众之下颜面尽失吧。保安，保安在哪里？一群人都干什么吃的？怎么了陈少，出什么事情了吗？喏，看那边。李修哥哥，你看这个。哇，今天晚上海天阁楼不是被我们集团包场了吗？这样的闲杂人等混进来，你们连管都不管的。闲杂人等，那边的两位不是贵公司的人吗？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林修哥哥，别怕，我们是受到正式邀请，又没干什么亏心事。去，把他们两人带到保安科调查一下，如果属实的话，就把他们请出去吧。是。怎么？你们连我说的话都不相信？这个男的没什么可调查的，打一顿后直接扔出海天阁楼就行了。打一顿？陈少，就算他们擅闯会场也没必要这样做吧。我不想再说第二遍，你要是听不明白的话，我就只能去找你们老板沟通了。明白了，大家跟我上吧。哼。林修哥哥，实在不行就算了吧，我们不吃好吃的了，现在就回去吧。没事，你待在我身后就行，没人能动我们一根汗毛。嘿，死丫的嘴硬，等会儿你还能不能站着说话都不一定呢。小子，别怪我，今天算你运气不好。停手，你们想干什么？
都疯了吗？这小子难不成是老李的亲戚？哼，一个司机的亲戚也敢这么嚣张，非得逼我把你们一起教训。听我的，给我往死里打，打出了事情我负责。怎么办？打不打？你先打吧。你们打我就打，不打的是小狗。你们还愣着干嘛？赶紧给我打呀！陈正飞，你想死是吗？知道他是谁吗？切，不就是你亲戚吗？区区一个司机的亲戚，我要是都不敢动，这么多年岂不是白混了？哼，我才不管他是谁。就算他是天王老子，今天我也得让他趴下。牛总之前反复交代，千万别得罪了林先生，千万不能让林先生有一点不满意。这陈正飞是在搞什么？要是林先生生气了直接离开，那后果……你们几个给我把陈正飞揍一顿，每人我给10000块加班费。10000块？你们疯了，敢对我动手？你们忘了我爹是谁？林先生消消气，发生这种事情是我没考虑周到，都怨我啊。没事没事，反正这家伙已经受到教训了。小童，咱们稍微等一会儿在这吃饭吧，先把凡人的苍蝇清理干净。嗯，老李，差不多得了。就算你是刘总身边的红人，陈少的爸爸陈副总也不是吃素的啊。你要是把他给得罪了，你自己也麻烦。孙膑，你管好你自己就行了，这件事情轮不到你插嘴。行了，孙膑，跟一个司机说那么多干嘛？就是，他不知道天高地厚，你就让他继续作死呗。家人们谁懂啊？一个司机竟敢指使保安当场暴打副总的儿子，一整个无语住了。都给我住手！你们几个在干什么？吃了雄心豹子胆了吗？啊！陈正飞他爸爸来了，这下老李可摊上大事了。他就是陈正飞的父亲陈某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善茬，还真是有其父必有其子。陈总。正飞，没事吧？让爸看看伤得严不严重。爹，他们打我，他们几个贱民居然敢打我。林先生，几十万买一条腿，这么贵啊？我都开始有点好奇，陈副总你的一条腿会值多少钱了？这小子哪儿来的？身手这么好？小子，不要以为你能打就了不起，这个世界上有些人你是得罪不起的。原话送还给你吧，这个世界上同样有着你得罪不起的人，明白了吗？全都给我住手！刘总，刘总，你来了就好。这老李勾结外人欺负我儿子，今天无论如何，你都得还我们父子一个公道啊！哎呀，抱歉，林先生，我来晚了。你没出什么事吧？什么？
这究竟是什么情况啊？没什么事，只不过吃饭的心情被几只虫子搅坏了而已。没事就好，林先生放心，这件事我一定会给你一个交代的。给他一个交代，这小子到底什么身份啊？能让刘总这么重视？刘总，事情是这样的。我知道了，陈正飞，赶紧给林先生道歉。什么？刘总，明明是我被他打了，为什么还要我道歉？你做了这么过分的事情，难道不应该道歉？你还不知道他是谁吧？他能是谁啊？不就是老李的亲戚吗？老李的亲戚？我告诉你，这位就是今天我要给大家引荐的神医林修先生。什么？道歉。爹，你说什么呢？我让你道歉。对不起。哇，林修哥哥现在到底有多厉害呀？竟然能逼得这个狂傲无比的陈正飞道歉。啊，怎么样，林先生？你看这事儿。算了算了，既然都道歉了，那就这样吧。走吧，小童，咱们吃东西去。可恶，不就是会点医术吗？得意什么？今天所受的耻辱，日后我一定加倍奉还。哇，这蛋糕看起来好好吃啊。好吃啊。不好意思啊，林先生，咱们也该啊，我们吃的差不多了，去看看小松吧。啊，林先生跟我来。林先生这边请，小松就在里面。小童，你先在这坐一会儿，我进去办点事儿。嗯。林修哥哥好。怎么样，还有没有什么不舒服的地方？已经好多了，多亏了林修哥哥。林兄弟，我儿子这病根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刘总，你最近是不是得罪过什么人啊？小松得的不是病，而是一种诅咒。诅咒？没错，小松被人给下了诅咒，想要除掉病根，就得先揪出下咒的人。这究竟是谁？李兄弟，我好像还真没有什么生死仇家，但是前几个月的确和别人发生过一些矛盾。哦，说来听听。当时我们智慧集团和富强集团在争一块地，我们财力雄厚，那富强集团自然是比不上。在竞拍过程中，富强集团的老总私底下找过我，要我放弃那块地，还说如果不让给他，会让我追悔莫及。生意场上的事情不就是这样吗？当时我也就当他说的是气话，没有太在意。那富强集团的老总虽然没什么能力，但是狗屎运很好，做生意一路畅通无阻，短短两年身价就上10亿了。哦，看来那人有邪修在他身边帮忙。邪修？那是什么？说了你也不懂，总之就是用邪法害人，帮助他牟利的家伙。如果没有遇到我，在小松快死的时候，那个老总就会联系你了，以救你儿子为条件换你手上那块地，你说你愿不愿意？的确，我肯定会答应的。林兄弟，你能对付那个邪修吗？放心吧，那邪修的手段很低级，只是一个不入流的家伙罢了。那我能做些什么吗？一切如常就行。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那个邪修会再找机会来祸害小聪，到时我自然会帮你收拾他。张总，人家看上的那个 LV 的包包，你什么时候买给人家呀？好说好说。还是张总好，今晚人家想去海天阁楼吃饭。谁呀？不知道现在是我的私人时间吗？张总，是我。你先出去吧，我要谈点事情。好嘛，亲爱的，等你哦。
好了，进来吧。哼，张总，那个诅咒失效了，刘志辉的儿子应该是被高人给救了。什么？你不是说好会万无一失的吗？哎，张总，一块地而已，要不就算了吧。算了，哼哼，我可咽不下这口气。老鬼头，我表舅让你来帮我，你就是这样帮的？张总，我该做的都已经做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那块地我必须拿到，目的达到前绝不罢休。你再去下个咒什么的吧。别担心，只要这件事情办好了，你想求我表舅的事情，我肯定去帮你说话。好，但你要是食言的话，我第一个就杀了你。呸！就你这熊样还想杀我，我倒要看看是谁杀谁。林兄弟，这都已经过了好几个小时了，你说的那个邪修还会不会来啊？哼，说曹操曹操就到。啊，什么？已经来了？嘘，安静。雕虫小技也敢拿来班门弄斧，给我破！入道境界的强者，怎么可能？怎么办？要再试一次吗？不，不行！若真是入道境界强者，我根本毫无胜算。先撤退，再从长计议吧。哼，还想逃？什么？给我站住！小的只是路过罢了，这位大人有何吩咐？这就是师父所说的邪修吗？毒魔很怪，心要做你的邪修？就这？喂，我说老头，我找你究竟有什么事情？你自己心里没点数吗？这小鬼18、19岁就达到了入道境界，恐怕是那个大门派的少爷，怎么会插手这种小事情呢？大人饶命啊，小的也只不过是奉命行事。你的确是在帮富贵集团的张总做事，没错吧？大人火眼金睛，大人明察就好。那就怪了，据我所知，像你这样帮商人做事的邪道中人，都是被当成活神仙一样供着。你若是不想做，那张富贵还敢逼你不成？哎，大人您有所不知啊，我帮张富贵做事，是因为他背后的人我根本惹不起。哦，他背后的人那又是谁呀？这个是他是大人，您就别逼我了，我如果把他给供出来了，回去之后必死无疑啊。哦，这么严重？大人，求你饶过小人这一次吧，小人以后必定洗心革面，再也不敢做这种事了。饶你一命也不是不可以，只要你当着我的面自断一臂，毁掉丹田就行。大人，这是否怎么不舍得？你自己不愿意动手，是想让我亲自来喽？怎么样，林兄弟，事情已经全部解决了吗？放心吧，那人就是一个不入流的邪法罢了，在我面前可掀不起什么风了。太好了，小聪，还不赶紧谢谢林修哥哥。谢谢林修哥哥，林修哥哥可真厉害呀。不用谢不用谢，举手之劳罢了，应该的。啊，对了，刘总，我今晚可以住在这间酒店吗？时间好像有些晚了。早就安排好了，林兄弟跟我来。唉，困在入道境已经3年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再进一步。如果这样继续下去，可能得想一些其他办法提升修为了。还有师父说过的那位师兄，我现在连他的名字都不知道，该怎么去找他呢？唉，算了，不
不想那些乱七八糟的了，还是先静下心来好好修炼吧。都市里可是隐藏着很多高手的。你说你被一个十八九岁的小鬼给废了修为？是啊，王道长，那刘志辉请了高人相助，我真的不是他的对手。王道长，这事儿是因你而起，你可得给我报仇啊！可惜了，被人废了修为，留着你还有什么用？叫什么叫？别害怕，赶紧去陪王道长喝喝酒，聊聊天儿。我来找人收拾尸体，不会有什么事儿的。王道长，这就对了嘛。张总，你就放心吧，那个人我会替你解决的。那就多谢王道长了，我也可以向你承诺，只要你帮我解决了这件事，金钱豪宅、香车美女，这些东西要多少有多少。还是你懂我，那接下来的日子要承蒙张总多多关照喽。大懒猪，太阳都晒屁股了，还不赶紧起。小童啊，现在几点了？你睡觉的时候怎么不把睡衣给穿好呀？再也不理你了。这个疯丫头自己乱闯我房间还发脾气。好了，小童，你吃了没？要不咱们一起去吃个早饭。哼，小童，你的脸怎么红得跟猴屁股一样？有什么好笑的？谁叫你不把睡衣给穿好的？喂，你这个疯丫头，再这样下去，以后谁还敢娶你啊？哼，我才不怕呢！真要是嫁不出去，我就赖你一辈子了。说什么傻话呢？哎，你今天怎么这么早就过来了？我昨晚不是说了要带你出去玩吗？当然得早起了。好像是有这么回事。那你要带我去哪玩？啊？先保密，你乖乖跟着我来就好了。小童，你说的地方就是游乐场啊。是啊，你小时候不是一直想来这儿玩一次吗？那都已经是很早之前的事情了。现在我……哎呀，林修哥哥，你就赶紧跟我来吧。林修哥哥，你要吃吗？分你一口。不用了，我不喜欢吃甜的，你多吃点吧。那不是张颖吗？他怎么也在这里呀？张颖，啊，这边这边。李小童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呀？当然是来欢乐谷玩的呀，咱们毕业后真是有段时间没见了，你来玩怎么都不告诉我一声？是啊，咱们真得找个时间好好聚聚了。对了，你旁边这位是你叔叔吗？小童，别乱说，那肯定不是人家的叔叔。啊？还没来得及介绍呢，这位是我的男朋友李杰。啊？男朋友？小童，真不好意思，我们俩还有点事情。咱们下次再一起玩吧。嗨，没什么重要的事儿。小雅，这位姑娘是你同学吗？怎么没听你提起过呀？杰哥，其实我跟她不是很熟，我们还是赶紧走吧。没事儿没事儿，不熟有什么关系？大家相互接触一下不就熟了吗？小妹妹，你是叫小童对吧？林秀哥哥。哥们儿，麻烦你放尊重点，别对人家女孩子随便动手动脚。哟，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敢管我李杰的事情，是吃了雄心豹子胆了吗？我今天还就不尊重他了，你能怎么着？唉，你们这些流氓怎么跟蟑螂一样，永远都收拾不干净。你
教训一个人渣罢了，有什么不可以吗？杰哥，你没什么事吧？有没有伤到哪里？快走，快走！居然敢动手打我，很好，你小子算是个有种的。老二，给我把人全部带过来，就在欢乐谷。对，把家伙都带上。你很能打吗？能打有个屁用啊！我今天就要看看你一个人能打几个。杰哥，要不这事儿就算了吧，反正你也没受什么伤，我们赶紧走吧，就当给我个面子。哼，你还真以为自己有多金贵了？还给你面子？你有什么面子？李杰，你别以为跟我在一起了就能有什么能耐，我身边像你这样的女人多了去了，只要我喊一声就会乖乖滚过来，听懂了吗，贱人？你这个人渣混蛋，还不赶紧住手啊！喜欢打脸是吧？正好我也挺喜欢的，想不想再来几下？老大，老大，老大，你没事吧？老大，你这脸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？赶紧去处理一下吧。小童，你带着你同学退后一点，这群家伙都带着武器，小心别伤到了。林秀哥哥，他们那么多人，你自己也要小心啊。放心吧。臭小子，你再继续狂啊，你说你喜欢打脸是吧？来来来，我脸就在这里，你再打一次给我看看。这可是你自己说的，待会儿可别后悔了。老大，你知不知道你到底干了些什么？想死是吧？成，哥几个今天就成全你，给我臭家伙！哎呀妈呀！怎么了？一起上啊！你们是想一个个跟我单挑吗？哼，算了，随你们便吧。反正今天你们一个都逃不掉。施主手下留情啊，得饶人处且饶人，放他们一马吧，他们已经得到该有的教训了。六品僧人怎么会在这里？大师放假的时候也喜欢来欢乐谷玩吗？贫僧法号易静，只是恰好路过此地，听到有人喊叫罢了。大师，我和你素不相识，你真的清楚发生了什么事情吗？就让我放过他们。阿弥陀佛，施主此言差矣，正所谓多种善因少结恶果，这些人已经受了不小的伤，你又何必落井下石呢？哼，这群家伙欺男霸女，我不教训得狠一些，他们之后会安分守己吗？那施主的意思就是要一意孤行了。恕我直言，你还是少管闲事为好，就你这六品修为我真的看不上眼。阿弥陀佛，既然如此，贫僧就要领教下阁下的高招了。哼，大师，您是没吃饭吗？这么小的力气，你怎么会有这么强的力量？我不是说了吗，阁下的六品修为我真的看不上眼。还不快走！谢谢大师。小童，我们走吧。嗯，张颖，我们送你回家。怎么样，至少也是六品层次吗？能如此轻松地打败我，你说呢，王道长？这家伙不好惹啊。哼，就算他真是五品修为我也不怕，这次谢谢你了。哎，善哉善哉。李秀哥哥，你好厉害啊，那么多人都不是你的对手呢。还行还行，至少保护你不是什么问题。张颖，你怎么了？教训了那个李杰，你不高兴吗？他的死活我才不管呢，只是发生了这样的事情，我爸妈的命该怎么办呢？
啊，叔叔阿姨他们怎么了？为什么会有生命危险？胃癌晚期，如果不做化疗，根本就撑不过几天的时间。我需要钱，我需要钱来救他们。哦，原来他是因为需要钱才跟那个李杰交往的吗？真是个可怜的姑娘。你别急，我这里还有些钱，你先拿去，如果不够我们再慢慢想办法。小童，你从小生活无忧，什么都不懂，这些钱根本就不够，只有李杰才能给我足够的钱让我去救爸妈。你带我去看看吧，说不定我有办法能够治好你爸妈的顽疾。你拿什么治？那可是癌症啊，你以为是什么小感冒吗？唉，我看你是小童的朋友，才想叔叔帮你一把的。如果你信，就带我过去；如果不信，那就算了。张颖，李修哥哥很厉害的，以前他跟一个神医学过，他要是肯帮你，一定可以治好叔叔阿姨的病。好，如果你真的能救我爸妈，我愿意做牛做马来报答你。小丽，那两个癌症晚期的病人还没有缴费吗？还没呢，唐主任，但是他们的女儿保证了，今晚一定带钱过来。小丽啊，你还没看明白吗？他们要是有钱早就缴了，还用得着等到现在？那主任您的意思是？马上就中午了，叫保安过来把人送出去，没钱就别站着床位了。啊，赶紧去叫保安吧，等会儿陈志宇先生就要过来讲课了，要是让他给看到了，影响可不好。真的要这样做吗？哎呀，这是主任的意思，我们也只能照办。哎，快住手！你们想干什么？你们过分了吧？来病房扒病人管子是什么意思？想要他们的命吗？病人家属一直没有交钱，主任下了命令，我们也没有办法呀。钱哪里比得上人命重要？哼，医院又不是慈善机构，不交钱，我们怎么帮他们治病？你就是这里的主任是吧？对啊，就是我。你还有一点医德吗？就这么把病人赶出去，跟杀了他们有什么区别？我不过是按规矩办事吧。如果给你们开后，就是对其他患者的不公平。真是扯淡，我可没听说哪家医院的规矩是直接拔病人管子。我们会交钱的，我们现在就交。那就赶紧去把钱交了不就得了，在这磨磨唧唧的干嘛呢？等等，给你们交了钱，你就能保证治好他们吗？一个劲儿的催病人家属交钱，起码也得先把治疗情况交代一下吧。我说小伙子，你脑子是不是有什么问题啊？他们得的什么病你还不知道是吗？胃癌晚期不是吗？你出去问问哪家医院能把胃癌晚期给治好，我能让他们多活两天就已经很不错了。那就奇怪了，你又不能治好他们，为什么还要一直催着他们给你送钱？看来你这主任人品和水平都不太行嘛。你这家伙，故意来我这里找茬的是吧？不，我是专门来治病的，因为我可以治好他们的病。小伙子，你知道自己在说些什么吗？怎么，你以为我是在跟你开玩笑吗？我可没时间陪你。你们有钱就快去交钱，没钱就立马滚蛋。陈先生，这里就是我们的住院部了，上个月刚刚更新了基础设施，您看看。嗯，条件还可以，后续可以考虑添加一些进口设备。是啊是啊。陈医生怎么这么快就到了？陈先生您好，我叫唐伟，是这里的主任医师。欢迎您来到我院莅临指导。神医，求您快救救我爸妈吧。喂，你干什么？别在这撒野。这小姑娘，你别这样，
赶紧起来吧。保安，保安呐，你们干什么吃的？还不赶紧把他给拉走。唐伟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病人家属怎么闹到这里来了？小姑娘，你先起来，咱们有什么事情慢慢说。医生，我爸妈他们还是我来说吧。陈医生，这位小姑娘的父母已经胃癌晚期了，医院这边也是在全力救治。原来如此，医者父母心，无论能不能治好，我们医院都不能轻易放弃任何一名患者。是，可是他刚才还在说，如果不交钱就把我爸妈给赶出去。我并不是不交钱，只是想稍微晚两天。什么？真的是这样吗？这其实我……唐主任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赶紧说清楚。没有，绝对没有的事情，是他误会了。我怎么可能做出那样不近人情的事呢？哼，究竟有没有，你自己心里清楚就行。先带我去看看病人的状况吧。他们就在里面。林小兄弟，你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啊？哼，究竟有没有，你自己心里清楚就行。先带我去看看病人的状况吧。他们就在里面。林小兄弟，你怎么会出现在这里啊？张颖是我妹妹的朋友，我们跟她一起来看看她爸妈。林兄，你和陈神医认识？之前怎么都没听你说过？别，在林小兄弟面前，我可担不起神医的名号。啊？陈医生，你是在开玩笑吧？我开玩笑干什么？刘总家的孩子，我一点办法都没有，就是他给治好的。啊，真的假的？咱们滨海市还有这么年轻的神医啊？你说有办法治好我爸妈，原来是真的。哼，我不是一早就告诉过你了吗？是你自己不信。林小兄弟，胃癌可不是什么不知名的怪病，这东西你都能治？哼，这显然是不可能的事情吧。病人都已经深度昏迷很久了。情况就是这样，不知林小兄弟打算用什么方法治？就用咱们最传统的方法，针灸。简直是胡闹，针灸怎么能治胃癌？安静，别打扰他。林小兄弟，您请。病人居然这么容易就恢复知觉了，这怎么可能？爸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小颖，爸感觉不痛了。现在你们相信了吧？这位林小兄弟才是真正的神医。林小兄弟，嗯，不知你有没有收徒的打算？你都一把年纪了，不会还想拜我这个小辈为师吧？哎，正所谓学无先后，达者为师嘛。抱歉，我的医术不能外传，我答应过我师父的。这样啊，真是太遗憾了。那不知道你能不能在我们医院当一名特邀专家？啊，你想让我来你们这里上班呀？不，就是当遇到特殊情况时，你能来一趟就行。当然，我们医院会给你丰厚的报酬。嗯，听上去还不错，让我考虑一下。林小兄弟，慢走，我等着你的答复。好的。哎，没能让他答应收徒，真是可惜了呀。都已经中午了，想吃点什么？我想吃面。
我知道附近有家味道很棒的面馆，我带你去。奇曼面馆？嗯，这家可是上过人生一面呢。你来点单吧，我先去个洗手间。好，那你快去快回哦。嗯，七品修士怎么会在这种地方遇到？你就是林修对吧？嗯，我找你有点事情。嗯，给我站住，我跟你说话你听不到吗？啊，我跟你很熟吗？大叔，今天到底什么日子？碰完和尚又碰个道士，说吧，找我有什么事？嘿嘿，兄台不必紧张，其实我并没有什么恶意。在下是道盟的王云，来这里只是想和兄台交个朋友，不知兄台能否赏个脸。哎，哦，你是道盟的人？记得在绝世塔的时候，师父曾经说过修炼界的局势，总共分为道、佛、妖、魔、鬼、邪六道，其中势力最大的就是这道盟。除了几个隐世不出的古老家族外，所有道家的修士基本上都归道盟管理。哼，看来你是知道我们道盟的，那就好办了。明人不说暗话，兄台你就是在刘指挥身边帮忙的人对吧？你就是那个张富贵身后的人？不对啊，那老鬼头至于这么怕你吗？哎，兄台见笑了，那老鬼头畏惧的人的确不是我，而是我们的执事大人。小兄弟，听老哥一句劝，不该管的事情就别管，会给自己惹火烧身的。切，一个七品道士就敢来威胁我了？嗯，好，那就是不给面子喽。我想管什么事情，还轮不到你来指挥。一个六品修士居然敢这样，不把我道盟放在眼里，还真以为有点天赋就无法无天了。林修哥哥，我们下午去哪里玩啊？下午就先不去玩了，我想试试能不能查到当初收养陈建宇、李寒秋和汪洋的人家。一转眼都5年过去了，还真是很想他们，不看看他们现在过得怎么样，我实在是放不下心。那我陪你一起去。唉，没想到连派出所都没有记录，那时候他们到底是被什么人给领养走了？没办法，那时候大家都还小，根本就不懂得留联系方式。唉，只能再想想办法了。啊，李修哥哥，啊，我想到一个人。嗯，曾静杰就住在这里吗？的确是这里面，反正派出所那边查到的是这样。臭小子别跑。啊，站住，再跑我就打断你的腿。让开，快让开。小心，给我站住。这贫民区还真像他们说的那样鱼龙混杂，乱得很啊。话说刚才跑过去的那个胖子好像就是曾静杰。啊，你应该认错人了吧，曾静杰可是出了名的瘦子。可是他眉心的那颗痣真的跟曾静杰一模一样啊。哦，是啊，你在这里等我一下，我去帮帮他。嗯。哎，这里怎么是个死胡同啊？我说几位哥们儿，你们累不累啊？都追了我几天了，有意思吗？曾静杰，我们老大已经没耐心再等下去了，要还钱，要么我就要了你的命。我又没欠你们钱，找我干嘛呀？谁欠你们钱找谁去啊。父债子还，天经地义，你少跟我们说这些没用的。我离开幼儿园后被养父收养，但是他终日酗酒，心情只要一不好就对我进行一通打骂，完全不像一个父亲的所作所为。后来因为喝酒过多突然猝死，留下了一屁股烂账，这就是我对于他最后的回忆了。来，摸出钱来算你们本事。行，
要是让我搜到了，有你好看。还真是一分钱都没有啊，这臭小子的兜比他脸还干净。切，白跑了这么远的路，我们走。别高兴得太早，下次我可不会这么轻易的放过你。喂，都说没钱了，你们还要怎么样？嘿嘿，崔瘦子，你连我都认不出来了。你是林兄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你不是死了吗？啊，你听谁说的？少在这里咒我了，你死我都死不了。行了行了，这里不是说话的地方，等会儿你在我后面跟着，别和我走一起，会给你带来麻烦的。行。到了，你们快进去吧。真是的，搞那么神秘干嘛？嘿嘿嘿嘿，没想到小童也来了，小丫头都长这么漂亮了。哼，你咋变得这么胖了？差点都没认出你来。嘿嘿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吃得那么差还就是长肉。那个混蛋继父除了给我留下一屁股债外，唯一剩下的东西也就是这个了。抱歉哈，也没什么东西好招待你们。没事，等会儿我们请你吃饭。别别别，我可不想连累你们，还是算了吧。你到底欠了人家多少钱啊？啊，原来那些人是追债的。利滚利，现在少说也有十来万了吧，反正我烂命一条，没钱他们也拿我没办法。我问的是本金，欠多少？2000来块吧，都是我那酒鬼养父买酒欠的。啊，等会儿我想办法帮你还了吧，整天被人追债也不是个事儿。你发达了？10万块你都拿得出来？谁说要给10万了？我只还本金。你别犯傻了，要是只能还本金，我早就还上了。曾静杰，林修哥哥现在可能打了，一个人打7、8个都不成问题。哼哼，啊，就这小身板，估计连我都打不过吧。放心，等会儿你带我去找他们就行了。哦，对了，你们是怎么找到我这儿来的？派出所呀，有你被领养时登记的地址。我想来问问你，知不知道陈建宇、李寒秋和汪洋他们三人是被谁领养走的？派出所没有他们的资料。陈建宇他们吗？哦，哎，时间太久了，我能想起来的也不多，只记得当初来接他们的车都是豪车。啊，那他们是一起的还是分开的？分开的，上的不同的车。当时我们这里根本没什么有钱人，3辆豪车一起出现，算得上是奇观了。啊，为什么我没有印象呢？你在里面的屋子一个劲儿的哭呢。啊，我想起来了，当时是真的很伤心嘛。你还记得更具体一些的东西吗？比如说车牌号之类的。当时谁会注意那个啊？至于其他的嘛，啊，我想起来了，有一个车上的人全都是光头。光头？对，我也就记得这么多了。知道了，谢谢你啊，曾俊杰。瞧你说的，都是自家兄弟，那么见外干啥？也对，那就别见外了，先带我去你债主那里，帮你把债的事情弄好了再说。你小子不会是认真的吧？